Hello, everyone. Welcome to our presentation today. I'm excited to share some insights with you. 今天来聊聊什么是 token 呢？你可以把 AI 想象成多家小吃店，什么料理都有。你选中一家，跟店员说：“我要吃虾仁蛋炒饭。”店员接到清单后，去厨房拿食材给厨师，但厨房的食材实在太多了。没关系，厨师把所有的食材制作成数字编号，只要分别对应着几组不同的编号，就可以找到清单上的食材，而这每组编号就是一个 token。对于一些常见的食材，比如蛋炒饭这3个字总是一起出现，于是厨师把这个词组直接编成了一组新编号。而有一些冷门的食材，店员不认识，只能按到单个字对着字典找编号，这就可能会导致上菜速度变慢，或是端上来的还可能是你想不到的黑暗料理。这就是 token 最核心的机制。如果顾客点菜的时候提了很多的细节要求，店员的点菜单就那么大，根本记不下，这就是 AI 的承上下文限制。店员也只能凭着开头那点模糊的记忆去找，最后端上来的很有可能就不是你想要的。有时候你可能会觉得和 AI 聊得越多，它越傻，其实并不是它变笨了，而是在当前对话中所能容纳的 token 都已经超过极限了。其实碰到这种问题时，你只要果断地再开一个新的对话框，就能完美解决了。追踪我，带你解锁新知识。